大家好，我是李逵。顾名思义哈，咱们今天的分享呢有选号技巧啊，也有心态心法。选号方法是接着半个月前啊，这个视频咱们继续说的。这半个月呢，没事我总结了一下。暂时啊，已经总结了23个选号方法了。菜友呢，可以自己边看呐，边截图保存啊，做成你们自己的文档，丢到你自己的 AI 知识库里边。你放心，随着这个国内外的这个 AI 产业呀，不断的竞争，不断的卷，咱们这个个人的知识库呢，后期它的威力一定会越来越大的。平时呢，这些技巧呢，我们也可以自己用啊，很多彩都是通用的，一通百通。你比如说这个两码归十选号法。那么这个方法呢，扶题彩以及呢定位型彩票啊 ，PK 3类型的，都通用。这些个彩它有一个常见的规律，就是什么呢？就是说主选3个开奖号里面2个数字任意相加等于10啊，很常见这个东西。比如说咱们图片里标记的是吧？289啊，982这一期是不是？你看2和8相加，它就是等于10的。那么呢，你看这个7、3是吧？3和7相加等于10，是吧？以此类推。那么19、28、37、46、50啊，这种两码归零的走势呢，开得挺规律的啊。通常是7期里面就有7期里面就有。现实中呢，实战的时候一旦出现7期内开出来4次，明显呢，开得多，这种情况呢，那么未来几期啊，它很可能就走冷。相反呢，如果是它17、8期了，像这个里边17、8期都没有，是吧？那么它的未来5、6期一旦开出来以后，未来的5、6期很大可能性紧跟着它就补回来，是吧？那么值得一说的就是什么呢？这个0、5这个组合哈，你选0必带5，选5必带0啊，这个组合非常愿意在一起组合着开。实际操作选号的时候呢，我们还要配合什么呢？配合这个单双奇偶比例的走势图啊。当这个单双奇偶走势图有可能开全单的时候啊，那么开全单的时候，这个3、7、1、9。对吧？两组号，这两码呢就可能对吧就出来。要是开全双的时候呢，你注意着这个全单全双。如果要开全双，这个28，那么4、6这两组号，这两组两码呢就有很大的可能开出来。1、2空间隔号定单法什么意思呢？你比如说开奖号啊，我们这期标记的235是吧？235里边你看它的间隔啊，主选间隔2和3，3减2间隔几个空啊？间隔1个空是吧？5减3等于几啊？等于2，间隔2个空。那么5减2呢？间隔3个空。这种1空2空间隔1、2空，1、2空间隔选号法嘛，这种间隔1空2空的号，几乎占了开奖号的70%多啊，70%多。连续3到7期啊，开这个间隔1空2空的号码，它后面势必的啊会反冷回来的，也就是说会有大的间隔开出来。你看这个。235间隔1空2空是吧？156间隔1空2空，这个068间隔2空是吧？247间隔2空是不是？049 0和9这是紧挨着的哈，这等于说间隔1空。这个069 09是挨着的，间隔1空。479 7和9间隔几空？间隔2空，是不是？全是这么多期了，全是在这开这个间隔1空2空的，开的太多了，它后面必然有大的间隔。你看这个是吧？199 077，这就是大的间隔，要给你怼一下。那么反过来呢，也是一样的，它不可能连续老这么走。当它这个连续多次走大间隔的时候，它一旦回调到这个小的间隔1、2啊空这个间隔的时候，它下面紧跟着会给你补回来的。这是这么一个东西。这个呢，我们可以叫 AI 怎么预测呢？叫 AI 先看它几千期的开奖数据。用咱们前面视频说的机器算法和神经网络，先找出规律来，80%那个数据查找规律，20%的开奖数据呢配合验证，优选分析。两码和两码差选号法啊，记录图。在数字3类型彩票啊，有一种常见的走势图就叫两码和两码差。比如说开奖号483任意的2个数字相加，它得到的尾数多少呢？4加3等于7，4加8等于12，12的尾号是2，3加8等于11，尾号是1。那么呢，它这个两码和就是127啊，127。两码差是什么呢？就是说任意开奖号2个号相减的尾数啊，这就是两码差。把这个图记一下，两码和1、2、3、4、5、6、7、8、9、0，为这几个数的时候，它们后边对应的两码都有什么？我们看一下。两码和为1的时候，01、29、38、47、56是吧？为2的时候呢，02、39、48、57、66、11。
这是两码差为0、1、2、3、4、5、6、7、8、9的时候啊，这是它们呢对应的两码啊，对应的这个两码。长期看走势的彩民呢，你可以看出来啊，上下可以看出来每一个号的，对吧？冷热温这个变化的这么个节奏。你比如说这个两码盒，我这期标记的是3和4，都是遗漏了10期以后啊，遗漏10期以后，未来5期里面呢，你看看这边开出来2次，就属于什么呢？明显的偏于理论以后，冷后回补，它属于冷后回补这么一个东西，是吧？那么这个东西呢，可能持续发生，也就是说，未来几期你跟这几个号啊，是吧？3、4的两码盒很大可能开出来。这时候呢，你如果选定一个单，比如说你选定几了，选定9了，那么其余的单码呢，你就可以通过两码盒3和4去配去，是吧？两码盒为3，是不是？为4，那么呢？你看上了9跟哪几个号配呢？9可能跟4配，可能跟5配，是不是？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就把这个4、5这两个号给烧上啊，把4、5这两个号烧上。你看看它下边开奖，是不是？下边开奖到这期1、2、3、4、4、5，这不都有了吗？如果说这个走势里面你配这个两个号，整赶上这个4、5也在这持续走热，是吧？那你就不用管了，直接拿来用就行了啊。以此类推，这个两码差、两码盒选号都是这么回事儿。好了。选号说完了，问朋友们个问题啊，你们有没有这样类似的经历？比如说玩你喜欢的游戏也好啊，一抬头，几个点过去了，又或者说你埋头画画、写作，看号码的时候，是吧？周围有人叫你呢，叫你也听不见，等你回过神来的时候呢，时光飞逝，过去很长时间了，你呢意犹未尽，又不过瘾，又充满了成就感。如果你经常有这种状态的话啊，那么恭喜你哈，这种状态就叫做神奇的心流状态。这个心流的思维模型图，大家保存一下啊。什么意思呢？简单说，心流啊，就是我们全身心投入某个活动时达到的一个忘我的境界。那么这个概念呢，是由心理学学家米哈里·契克森·米哈伊提出来的。他把心流呢形容为一种人类的最佳体验，说人在这种状态下会感到极大的满足和愉悦。当我们处于心流状态时呢，往往会有下面这4个明显的特征。一个是呢，动作特别流畅做事情呢得心应手几乎就不用去思考，每一个动作都做得相当丝滑流畅，就跟我们开车自动驾驶一样。第二个呢，就是说忘了时间了，没有时间观念，你不会注意到你周围这个时间的流逝，可能几个小时呢一眨眼就过去了，但是主观上呢，你感觉就是过去了一会儿。那么这时候呢，你跟外界是吧，你会自动屏蔽掉很多干扰，你们周围的杂音也好，比如说你谁给你发信息，手机在那响，经常就忘了回了，甚至呢生理上的一些需求口渴了、上个厕所了、饿了，这些呢都会让你抛在脑后，你的注意就是完全沉浸在你眼前这件事上，对吧？对其他的事全是看不见、听不见，内心相当的愉悦最后是内心的相当愉悦，由衷的感到呢，意犹未尽甚至呢还想，我看看什么时间再来一次迫不及待的想再来一次。心流状态可以说是专注与快乐的双重的巅峰体验。咱家彩民我告诉你们藏龙卧虎，有爱画画的，有爱运动跑步的。平时呢，我跟咱家这些彩友交流的时候经常呢挺受启发的。到哪个点，有时候人家说那个话，不经意的，他们一句话能把我点醒了。你看这本书的作者就说过，有爱好的人，比如说唱歌、画画、运动、打彩票、打游戏，你甚至呢做菜、炒饭你有浓厚兴趣爱好的人，是最容易进入这个心流状态的。经常进入这个心流状态，它有什么好处呢？减少焦虑，有更好的决策力，是吧？灵感经常往外蹦，叫你变得越来越聪明专业领域呢，可以说越来越精进。关键就是说，你那种进步，它是任何人都抢不走、拿不去的。经常处于心流状态的这个人一定是相当聪明并且幸福的，因为这种人他具备什么呢？具备很好的提升自己的能力，以及呢解决问题的能力。那我们彩友平时怎么做？在彩票上，你们可以快速进入这个心流状态呢。这2个网站一个是乐彩论坛，一个是彩经网你们都可以查看到这个历年的所有的福体彩这个彩票数据，它有详细的各种的走势图你们呢没事先给自己设定一个什么呢？设定一个小目标，比如说我先分析最近100期的开奖号码，这个数字分布规律，我找我认为的规律不要看别人，我可以先看看别人总结的技巧，然后找我认为的规律去然后呢自己做成这个表格给它记录下来这个目标你看既要清晰具体，操作上呢还要有一定的难度不光你要查看这个走势，你还要呢用你自己的方法去总结，对吧？还需要有一定的统计做这个表格的这个能力。如果说你不会做表格，
不会查这个走势，那么你这个就去自学，自学哈，学完了马上去做。一点点，不怕你做的糙，不怕做的糙，只要你去做啊，自学一点的去做，做不好就接着再学习，再做调整。那么这整个过程呢，它不光给你了提供了及时的回馈，因为你做表格也好，我给你提供这2个网站也好，你看技巧，或者说你们去查找做这个表格的这个方法，或者看这个开讲数据，你们都能看到完整的这些东西。整个流程它不光给你提供了及时的这么一个反馈的过程，并且呢，随着你这个整个的数据的深入，不断的挖掘啊，不断的调整自己，尝试不同的条件，你又可以得到呢，这个新的这个结果又不断的给你反馈。那么整个过程就跟这个解谜语一样，是吧？步步升级，每走一步都是一个进步。它进步的不光是你的选号功力，同时呢，对这个号码的初次、冷热、遗漏、概率啊，你有一个全新的认识。当你足够深入的时候，你就会慢慢的把原来这个投机心理啊，一点点转变成一个修炼悟道的这么一个状态。你看平时咱家财友哈，人家很客气啊，经常一跟我聊天就叫老师啊，李逵老师。跟你们说实话哈，我非常不希望你们这么叫。一个呢是受之有愧啊，再一个是说这一道没有完全的对与错。最主要的是什么呢？我这个学历和水平跟大多数的彩民比，我比你们要差得多得多。我学历很低。如果说你认为我的分享你比较喜欢啊，比较独到好，容易理解的话，我还免费不要钱，并不是说我有多厉害，我多伟大，而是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我不怕我分享这些东西让别人偷去抢去，因为我分享的绝大多数都是在我个人在心流状态下我自己总结记录的这么一些东西，是吧？有书本上的，我又完全不同于书本。所以说我经常跟彩友说，我希望你看完我的视频自己去做，能举一反三，你有自己的东西来超越我、推翻我，自己去做，亲自尝试，而不是模仿我继承者。要求你们的这些东西就是一个寻找自己心流的这么一个过程，能找到你自己的那个心流，你要去爱它这个东西，并且呢，从你去研究它的过程中，对吧？研究到生活的美好。生活也好，彩票也好，我们能依靠的没有别人，只有我们自己呀，是吧？永远不可以说把自己的困难呐、烦恼啊这些东西啊负面的以及呢，就是说重要的金钱呢、命运呢、人生方向这些东西交给别人打理，他们再厉害都不要交给别人。你一旦把这些个东西你生命中相当重要的东西当成了儿戏，生活对你就会极其的不负责任。